的犯罪行为都在我们警方的掌握之中，他来投案完全不是自首。昨天我们就掌握蔡贤他的行踪，但是非常飘忽不定。他们逃亡的交通工具也是权力车，车牌一直在换，不断的制造断点。我们实在是跟监的非常的辛苦。那这一个部分，在蔡姓犯嫌要去枪杀陈姓民众的时候，他又放出假烟幕说他要投案，所以我们一时之间掌控不到的情形之下，也相信他会来投案，才让他有可乘之机到陈姓民众的家里去行凶。其实这些犯嫌都在我们的掌握之中，如果他们能够继续的潜逃，他们绝对不会这样子主动的浮出台面来向我们投案，这完全不算自首。他的犯罪行为都在我们警方的掌握之中，他来投案完全不是自首。